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经济学小白。近15年来，美联储经常高调出现在公众和媒体面前，发布涨利率或者降利率的消息。普通人对利率的变化也是越来越关注。刚刚7月份宣布再涨利息 0.25%， Federal Funds Rate 目前是在 5.25 和 5.5 之间。那么 Federal Funds Rate 是如何设定的呢？今天我们就来说一说最基本的三个利率 Federal Funds Rate、RRP、Reverse Repurchase Agreement 和 SOFR。 当利率在零的时候，让借钱的成本变低，每一个人都主动向银行借钱，从房贷到车贷，于是经济过热，通货膨胀变高，美联储就会涨利率来让经济不要过热。利率的高低对经济的影响很大，美联储通过调控利率影响经济过热或者是衰退。具体如何运作呢？分成三个板块，美联储 Central Bank、 Federal Home Loan Bank 和大银行，比如 BOA、 Chase 和 Citibank。 首先，美联储会设置利率上限，叫做 IOER， Interest Rate on Excess Reserve， 这个是美联储付给各个大银行的利息，目前是 5.4%。就像我们将钱存入银行有利息，各大银行将钱存入美联储也有利息收入。再来说 Federal Home Loan Bank， 它成立于1932年，在全美有11家分行，在各个分行下面还有很多的大小银行、货币基金是它的会员。它是政府担保，能发行债券，但是不能够印美元的机构。它的存在是提供银行间的流动资金，主要是发行房屋贷款和商业贷款的债券。 Federal Home Loan Bank 才是真正借钱给银行的机构，而不是美联储。 Federal Home Loan Bank 的钱不能够存入美联储挣利息收入。现在回过头来梳理一下相互的关系，大银行 Chase Bank 将多余的钱存入美联储挣利息收入 5.4%， 我们称之为 IOER。 Chase Bank再向 Federal Home Loan Bank 借短期流动资金，或银行之间互相拆借一两天的资金， Federal Home Loan Bank 收的利率会低于 IOER， 这个叫做 Effective Federal Funds Rate， 利率在 5.25 到 5.5 之间。然后银行先找 Federal Home Loan Bank 借钱，再存入美联储来挣利差。这个还不是美联储的 Federal Funds Rate。Federal Funds Rate 是每六周美联储开会预定的利率，比如当前经济过热时，美联储会开会决定将利率涨到 5.5%。 在2014年以前，美联储会设定一个 Federal Funds Rate 的时候， Federal Home Loan Bank 和银行之间的利率不一定每一次都会与它同步，银行之间愿意保持低利率。美联储不能够有效地控制银行的利率，因为它不能够命令银行与它同步。在美国，银行都是私人银行。于是在2014年，美联储开始了一个新的机构，叫做 Reverse Repurchase Market， 简称 RRP。 它可以帮助美联储控制货币的利率。如何操作呢？美联储在 RRP 市场中将债券卖给货币基金或者是银行，来换取货币基金和银行的钱，通常是一天时间。第二天，美联储将付利息给货币基金，将债券买回来。目前各大货币基金、对冲基金和银行存在 RRP 的钱有 1.7 个 trillion。 美联储会将 RRP 的利息设定接近他想要的 Federal Funds Rate。 比如美联储希望 Federal Funds Rate 能涨到 5.5， 那么 RRP 它就会设定的稍微低一点，在 5.3%。 这样对 Federal Home Loan Bank 的利率造成了竞争， Federal Home Loan Bank 不得不同步把利率推高，整个货币市场的利率就会推高。这样美联储通过 RRP 的市场控制了货币利率。接下来我们来说一下 SOFR 利率，它是 Secured Overnight Financial Rate。这个利率在今年2023年代替了 LIBOR rate， 这两种都是短期借款利率。 LIBOR 是伦敦 Interbank Offered Rate， 这个利率是欧洲银行间的高层通一个电话商量一下就定下来的利率，很容易被个人操控，不能真实的反映货币利率。 LIBOR 是没有证券做背书或者是参考的。 SOFR 是在货币基金和银行实际成交的证券买卖的利率。SOFR 通常是房屋贷款利率、车贷利率、学生贷款利率和信用卡利率。SOFR 是更真实的利率，有实际的证券交易。
SOFR 利率非常非常接近 RRP 利率，实际上 SOFR 是跟着 RRP 的利率走的。总结一下，今天我们有说 IOER Effective Federal Funds Rate Federal Funds Rate RRP 和 SOFR， 也许你们没有完全听懂，只是有了一点点的概念，没有关系，我同你们一样，都是因为热爱才会花时间去学习，坚持下来就会在某一天突然发现对你的理财很有帮助，欢迎你们多提意见。最后以 JP Morgan 的话收尾，走向某一个地方的第一步是你决定不要停留在原位。好了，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视频，请订阅点赞， YouTube 搜索经济学小白。